哎，这个是很靠运气的，直上直下，又是这个弹跳台，来。哎呦！刚到底发生什么事？他是中风，然后嘞就送你了，10块一瓶。大家要记得来林口欢乐星这一排的话，正门第一瓶，然后嘞什么都不用做，直上直下抓住这个头，弹跳出。对，哎，有看我直播的朋友应该不止看过我10元出这个。对啊，2、3次了。我的 build 一下，我先试一下爪力。哦哟，可以，弹跳10块出，10块出，厉不厉害？他旁边还会有人经过说你很厉害。对。来。林口欢乐星亲子乐园，等你来玩哦。